兄弟们，打螺丝了！过年这段时间没什么活啊，今天我们随意拆一个，希望可以开门红啊！先看这个吧，这是一个河北网友寄的电脑。好了，就是它了。这网友说话非常好听啊！亲爱的吴彦祖老师，祝你10年快乐，年年挣大钱，捡漏全秒杀。这些网友人情世故拿捏的准准的啊。维修一台大游侠 G15，他说电脑在开机的时候，然后把充电器插入，然后呢再把插排开关一摁，这个电脑呢就黑屏了，就不能开了。这电脑挂逼的有点莫名其妙，我只看了纸条啊，电脑都没拆。希望可以修得好啊，毕竟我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人啊，注重开门红啊。我不单是一个传统的人啊，我还是一个遵纪守法的人。现在好像是3倍工资啊，我呢对钱倒是无所谓，但是呢，我希望这个网友呢注重法律意识啊。所以呢，咱们就不废话了，赶紧看看这台电脑什么情况，修好的话，赶紧去给这个网友普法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脑目前是什么状态啊？闪电，插电有待机，这是充电还是开机啊？开机，哎，什么情况？哎，怎么又关机了？开机，哎，再开又没反应了，我操，这什么情况？再来4次，开机，哎，开了1次回光返照1次，这什么情况啊？有问题，但是不知道问题在哪里。我插了这么久，就第1次有用。我突然想到一个典故啊，难道这戴尔的笔记本也信奉儒家思想？因为儒家思想教育我们，男女同房呢，第一下呢是为了传宗接代，是天道；后面呢都是为了淫欲，是为人所不耻的。想不到这台笔记本都能为自己的不举找这么冠冕堂皇的理由了。再来试一下，确实不行了。我们直接拆开研究一下，因为现在公民的法律意识淡薄，我给他们普法呢，已经到了刻不容缓的地步了。拆出主板啊，看了一下，电脑上没有什么进水或者烧糊啊。他说他开机的时候，然后插一下充电器，电脑突然黑了。可是刚刚呢，我们又莫名其妙亮了1次，这就非常奇怪了。像这种情况肯定不是什么硬伤，如果是硬伤的话，我们刚刚肯定是不可能会开机的，它可能有哪里不良了。螺板呢，我试了一下也是不开机的。这台电脑正常情况下，它应该会自己开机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修呢？这边我研究了一下，也没有研究出个所以然。个人感觉啊，南桥的概率会大一点。有的网友说他刚刚都能开机的，为什么说南桥坏了呢？个人感觉吧，因为看那种电流，它是想开，但是呢又开不了的那种感觉啊。所以呢，咱们不扭扭捏捏了，新年第1炮呢，咱们直接干他1炮。南桥1炮干下来以后呢，我们把焊盘处理一下。兄弟们呢，我现在终于领略到那句话，叫做传统手艺不能丢了。3、5天没握着这个烙铁，感觉非常的不习惯。之前呢，我还以为是调侃或者什么的，毕竟我没有感同身受过，谁能忍得了3、5天不握那个东西啊？今天人生感悟又实现了一步。接着呢，咱们找个好的南桥干上去。南桥呢已经干好了，之前开机呢不上电啊，这次闭着眼睛干了一个南桥上去，有没有奇迹发生呢？我承认我有赌的成分啊，但正所谓有赌不为输。我们插电，我们可以看到电流呢是轻松跑上去，很响啊，轻松秒杀。希望各位看视频的网友今年也和我一样来个开门红啊！同时呢，也希望这个机主尊重劳动法。不说了，我要给这个机主普法去了。